千上万个生命，可既然他们飞船已经失灵，为何不向外界求助呢？但不管出于什么原因，艾德觉得都有必要提醒他们末日将至。于是几人分头行动，寻找存活的生命。艾德他们发现一个木屋，里面有活人发出的信号。艾德礼貌地上前敲门，开门的是个脸上有斑的女人。艾德话还没说完，神情紧张的女人便摔门而去。真是尴尬的妈妈给尴尬开门，尴尬到家了。于是艾德再次敲响房门，这次开门的换成了一个男人，二话不说就冲几人开枪。好在工程师身手敏捷，将其电晕。闯进屋子后，艾德开始安抚女主人，并把自己的来意告知对方。可女人就像听不懂似的，也不相信所谓的天外来客一说。这时女人的儿子从房间里走出来，理解能力明显比母亲好多了。工程师问他外面的树啊山那都是什么，男孩说这就是他们的全世界。工程师恍然大悟，原来他们不知道自己生活在一艘战舰里。可当听说艾德他们来自宇宙之外时，男孩倒没怎么惊讶，一旁的母亲却神情激动，让他不要说亵渎神明的话。男孩不顾母亲的阻止，开始向几人介绍起这里的情况。